大家好，今天呢想跟大家一起开箱一下我们这周刚到的新款。首先要给大家介绍的呢就是我身上的这条连衣裙啦，它是像蛋糕裙一样一层一层的设计。然后我最喜欢的呢是它的面料，面料是有一些立体雪花的材质。这条裙子呢整体给人的感觉就是非常的乖巧和仙气飘飘，然后又很淑女。离远一点看一下，还有一个这个紫色，我觉得这个紫色就是超级的冰雪奇缘。给大家看一下它整体的长度，长度也不是很长。下一件就是这个，我之前视频里拍过的绿色小衫，这次又补货到了。之前客人买到了之后就说超级显白，这个颜色，而且非常重工的一件。然后它还这次我又用心补了一个桃红色，看一下，这颜色也是超级的春天，非常法式那种很优雅的这种小衫，春天必备。接下来呢是这件带泡泡袖的小衫，也是我们这次的新款，它是中间有捏褶小捏褶的这种设计，袖子都是小泡泡袖，然后下摆是可以收起来，是一个小短款。我给大家搭配的就是可以配这个绿色的半裙一起，也是非常显白的一套。这个半裙又是我特别喜欢的这种天青色，跟上次那个小外套一样，就是又蓝又绿的这种颜色，就是超级显白。这小衫还有一个粉红色，看一下，也是很显淡的一个颜色，就夏天、春天穿都完全 OK， 是这种很舒服的棉麻的材质。这件粉红色的小衫呢，我给大家搭配的是这个淡蓝色的牛仔裙，其实它是一个裤子裙裤。前面是个裙子的设计，但是它其实是条裤子，所以它完全不需要担心走光，这样一套也很春天。然后这个裙子呢，还有一个深蓝色，这是这个裙裤，我觉得这个裙裤就超级百搭又好看。接下来这件呢是一个白色的也是一个小上衣，它是这种翻领的，领子是带蕾丝边，看一下，其实很精致，棉麻的材质，穿上身的感觉也很舒服。下摆是这种牛皮筋的设计，看一下背面。它就非常的百搭了，可以搭各种我发的那个人鱼裙啊，然后各种半裙，然后牛仔裤都可以搭配。我搭配一个人鱼裙给大家看，超级好看，超级仙。这个人鱼裙也是一个大爆款，仔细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实际的颜色是要比视频里感觉好看50%吧，因为它是有那种波光粼粼的感觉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发的照片，它就是很清新的那种薄荷绿色。这个人鱼裙还有一个紫色，紫色是这样的，这紫色真的美到我了，就已经美到失语。看一下，超级垂坠，也是，还有一个豆沙粉色，就是不是饱和度很高的那种粉色，豆沙粉是莫兰迪色系那种粉，然后还有最基础款的白色。现在就是这个4个颜色，可以看我发的图片，还有人鱼蓝色，那个蓝色真的也是超级像美人鱼的尾巴。后来要给大家介绍的这一款呢，是一个方领的不规则方领的一个小上衣，它也是有一点泡泡袖、公主袖，是很重工的一件，你买回家是会惊艳的那种品质。它的下摆是这种不规则的小下摆，也是有一点这种波浪形的下摆。看一下背面，这紫色超级的嫩，这颜色我真的太喜欢了。我来换一下这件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这件小上衣的白色，白色就是这种也是很仙气飘飘的感觉。料子是非常厚实的这种料子，扣子全是这种圆形的包扣。看领子这边都是有薄边条的，非常的重工，这件绝对物超所值，超级的高质量、高品质的一件。接下来这件呢也是一个新款的短款小衬衫，我发现我的短款衬衫大家都很喜欢，这是一个带飘带的这种小短款，这个飘带是你可以拿掉的。完全不是钉死在上面，你不想要飘带也可以拿掉。然后它衬衫是有这种小口袋设计，然后也是这种很垂的这种面料，这件是不会皱的，完全不会容易皱。但小上衣呢，我给大家搭配的是这个小的黑色的半裙，是不是很大？就是今年就特别流行这种短款的衬衫。然后呢，这个衬衫的外面也可以搭配我之前的这个黑色的西装外套。这个就可以把飘带放在西装外套外面来穿。小裙子呢也是我们这次的新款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它有2个夹口袋，然后就是很别致的一款。然后它有2个颜色，我觉得这种小香半裙啊很优雅哦。然后呢，想给大家介绍的是我这次新到的这个西装，看一下韩国的西装的版型和颜色真的是没得挑，完全就是令人一看就觉得爱了爱了。但这个扣子非常精致，然后整体是有一点 oversize 的那种，就韩国人特别爱穿这种大一点的西装。这件西装还有一个米白色，米白色就是非常百搭，粉色呢就是会更加春天一点。看
看大家的喜欢。这颜色也是很百搭的，它配我这个白裙子也完全 OK 的。给大家近距离看一下这个西装的做工，看里面也是有一个这个像小丝巾吧，这种设计真的做的非常的精致，整个包边啊、做工、内衬，真的是非常好。我觉得在加拿大你绝对买不到这样版型和做工、质量，还有这个价格的西装。看一下。接下来呢，要给大家介绍的是这个方领的小衫，这个我也有发过小红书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就是比较偏薄一点的材质，非常的清爽垂坠，也是一个方领。我其实更喜欢方领，然后也是有点泡泡袖。这个就是属于对胸围大一点的姐妹也很友好。它还有一个，也是一个嫩粉色，这两个颜色我觉得都很好看。春天的话，这种不就是必备吗？新到的一个小香外套，也是韩国产的。就非常细腻的这种毛呢的材质，真的很细腻，摸着也是超级舒服，做工绝绝子。看一下，是一个小短款，很适合小个子来穿这件小香外套，就很百搭，搭配我刚才介绍的各种小的上衣都 OK。这新到的几件 T， 这个超可爱，是一个兔子，上面有一个吐司，超级萌。这个小 T 是有深灰色，我觉得也很显白，这个颜色深灰色，有一个百搭的这种字母 T。也可以搭配，就是我是想搭配那个绿色的那个半裙来穿的。最后要给大家看的呢是这件鹅黄色的小衬衫，它是这种小的娃娃领的设计，胸口呢都有蕾丝边和捏褶，袖子也是这种喇叭袖的设计，整体就是很简练又很俏皮可爱的一件。现在呢它是有3个颜色，有蓝色的，蓝色，它的整体材质就是这种棉麻材质，上身非常的舒服柔软，还有白色。整体很垂，然后也不会容易皱，也是有点小公主很可爱的感觉。这就是我们这次所有的新品开箱啦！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衣服的话，就多多关注我吧，拜拜。